专注于带来潜力球员的第一手信息。大家好，我是 Terry。 近期杜克中锋 Derek Lively 因为在 Pro Day 和面试中的优秀发挥，选秀行情稳步提升。这位身高7尺1寸、216公分、臂展优秀的球员，动态天赋出众，防守嗅觉敏锐，被认为是本届最强的内线护框者，同时进攻方面的潜力也非常大，已经成为多支首位一轮签球队的目标，在一些选秀预测榜单中甚至进入了乐透区。而他在杜克大学的前队友，同样是2022届的五星高中生，白头 Whitehead 却被爆出将会在最近接受第二次右脚手术，至于回归的时间则是下赛季 NBA 训练营开打前。这位体侧裸足、身高近6尺6寸、198公分、臂展达6尺10寸、208公分的球员，本来被寄予厚望，很多人认为他是一名全能型现代前锋的存在，而且2004年8月出生的年龄极具培养价值。但在去年8月29号的一场杜克队内训练中，不慎右脚骨折而接受了手术，这导致他错过了赛季初的3场比赛。而回归之后，不仅状态受到影响，也一直在打打停停，最终大学场均数据定格在了8.3分、2.4篮板、1助攻，投篮命中率42.1%，三分球命中率42.9%。这样的表现和伤病隐患，让白头的选秀行情从去年同时期的必进前十掉到了现在的一轮末。而这次的手术也真的是来的不是时候，本来同届的选手现在都在疯狂的试训球队，他则需要躺在病床上静待16天后选秀大会结果的产生，其煎熬程度也可想而知。但没有办法，运气也是篮球的一部分。说到伤病和运气，那必须要提到去年赛季报销的22年榜眼秀 Chad。他本来是初代独角兽，法珠的潜在一生之敌，并在夏季联赛打出了极其亮眼的表现，被人们寄予厚望。但他不幸在赛季开打前的野球场上受伤，离开了赛场整整一个赛季。去年 Chad 是属于声量极高的一名新秀，而一年过去了，现在我们听到的都是法珠，斑马、巴马、黑马、200公分的 Dick。关于 Chat 的消息常常一两个月听不到。不过关注他社交媒体的球迷都应该知道， Chat 的恢复有条不紊，他时不时的会发布一些训练和恢复视频，并配文，如果你想变得不一样，你要先做点不一样的事情出来。看起来他还是我们认识的那个要强的 Chat。 据雷霆经理表示， Chat 有机会出现在今年夏季联赛的赛场上，而法珠最早亮相 NBA 的时间可能是夏季联赛，如果两人碰面，那将会是2021年 U19 世界杯后的再次球场相遇。他们还能擦出什么样的火花？ Chat 还有没有能力再次拿回法珠潜在一生之敌的头衔？他又在下赛季能不能去竞争一下年度最佳新秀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我个人是非常期待 Chat 的表现的。兄弟们，这本期视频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